这个七夕特别到咯，台中丰原的朱济宫牵红线，要来发红锁啊，甲姻缘券，互100对的情人，要祝福有情人终成眷属。避风人员替民众甲红锁啊，祝福因有缘拢的牵线，会当紧找到爱情啊。因为少子化结婚的人少，丰原朱济宫办现代元老，替民众求姻缘。就是要让咱中国的未婚男女来这参拜，来这求好姻缘吼。丰原朱济宫会发有底水晶的绿色姻缘卷啊，亲像底粉红仔色，会当求桃花，限定获100对情人，互因挂伫咧桃花树。门口壁设一个桃花树，因为咱有提供姻缘品吼，啊内底有一个祈愿卡，你要求好姻缘，写对手卡内底，甲对咱的桃花树吼，啊就心想事成。民众来丰原朱济宫拜拜，希望有缘人的斗相共，互大家求感情事会当顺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